界没有星光，安然独坐屏前，找一些精美的银画欣赏，心绪如若隐若现的淡淡月影，散乱无章。又是一个淡然无序的夜晚，迷茫的不知归路，不知道自己为何总有着许多的心事无法言说，要借助笔墨胡乱涂鸦，心绪白乱，如早春的风无来由的吹皱一池春水，小小的调侃自己，只是苦中作乐了，一怀愁绪无人解，空余念独自凭栏，热静默凄清的春夜寂静生长，问世间情为何物，直叫人四肢无用却难释怀，一乱飘渺的情思疯长成一棵无根的树，根须肆意横生，迈过寸寸柔肠，画泪断人肠，夜夜除非好梦留人睡，去年凋零的枯木在春姑娘的呼唤中揉着惺忪的睡眼缓缓醒来，那一夜新绿是出脱的希望，而我飘忽的幽魂何处归依，何时才能尘埃落定，让苏醒的灵魂不再被迫苦难的枷锁，而那个当起这一壶涟漪的那个人，那个感悟出心底是来要驻扎灵魂深处的坏坏的你，此刻可知情思遥远，在你脑海中是否还有我淡淡的印记，一如缠绵秋雨温润的春风，微微凉痛你微凉的心，泛起发黄的记忆，想我盈盈泪风中的爱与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